星一圣道院那么东山那个星一圣堂，也是河脑千有星星一族。哦，跟国乐有关的了，太平清歌。神元山庄的国乐团叫神元山圣乐团，宝光组的宝光。玉山宝光圣堂也有圣乐，也有圣乐团。宝光建德单位，神威天台山的天台圣宫也有圣乐团，举办的祭天祈福大典都有演奏那个圣乐。天台圣宫圣乐团，宝光组的神威天台山天台圣宫圣乐团。好妙，太主大。